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我是李建明。今天的大盘正如我的预测，出现一个大涨、快速反弹的一个格局。你说老师刚一样，你真的有领先市场告诉我们吗？上个礼拜五呢，我在我的广播节目呢就讲得很清楚，我说大盘如果到这个礼拜二，也就是今天，成交量呢都不低于620亿。那么10月23号呢，当天620亿的成交量叫做自期量，也就是所谓的底部量。出现的底部量的话呢，就表示呢，大盘呢会出现一个什么终极反弹行情我也告诉我亲爱的会员那重点是呢，昨天呢很多人担心老师大户报复性的卖出因为呢大户条款的话呢如期实施，也没有说呢把成交10亿的话呢提高到30亿那我请问各位，今天大盘为什么会大涨呢？昨天美国股市也没有大涨道琼指数跟纳斯达克指数的话呢是连续3天的上涨，昨天也没有大涨那为什么今天大盘大涨？很简单，因为昨天呢融资一天呢大减29亿很多的投资朋友看到 OTC 指数重挫，很多呢中小型的个股的话呢打到跌停板，你一定受不了，相信我。你如果昨天有看盘的话，怎么可能不去杀低股票？可是你有我的带领呢，我不是呢今天才开始做多上个礼拜五呢我买在全市场不敢做多的点你如果不相信的话呢，欢迎来查我们的扣讯。而且呢，我昨天早上呢9点10几分的时候呢，我就告诉我的亲爱的会员，我说大盘如果昨天能够守稳8600点的话呢，大盘会出现什么反弹行情昨天最低呢8607点，守稳8600点今天就大涨有没有完全在李老师的掌握之中？所以如果你有我盘中的扣讯的话呢，你昨天就不会冲动的跑去杀低，甚至有的人砍在低点又反手放空结果呢多空双八。而我们今天早盘的话呢，一样做多我们今天早盘买什么股票？6245的立端呢，我不是去追涨停早上9点10几分呢，我们做买进的动作现买现赚涨停板你看这张股票的话呢很有意思我之前锁定的时候呢，也是刚刚起涨的这个点，大盘呢持续的破底，结果呢它创新高。好，那么昨天的话呢，出现一个呢补跌的一个态势。今天呢，你如果今天有盘中的带领的话呢，你现赚一只涨停板甚至呢，你看3529的利旺活力欧你今天可能盘中又被洗掉了。我说是 Apple 概念个股今天有没有大涨？甚至光纤概念个股的话呢，4979的华星光。盘中呢，差一点亮灯涨停板所以这些被市场错杀的个股市场上一定会还给他一个公道。为什么？因为华星光也好，或者说呢，这个力旺也好的话呢，他们9月营收的话呢，都是什么？都是创新高的涨时重视，跌时重视。所以一些好的标的的话呢，你不用去担心它可能呢做一个什么回档修正重点是呢。当它再度往上攻的时候呢，你要懂得什么？勇敢的做买进的动作前天呢 ，Apple 的话呢，股价创下呢历史的新高所以 Apple 的概念个股的话呢，今天表现都很强势你看这个2474的可成是不是很强？甚至呢，2317的鸿海可是今天真正护盘的重心是什么？是金融股你看2881的富邦金，懂没有？富邦金的股价已经创10几年的新高，你知道吗？你认为没有行情吗？好，你如果还不相信的话呢，3658的汉维科，你把它还原全值是改写历史新高，投资朋友，你还说没行情吗？你还说大户绕跑了吗？你还要放空吗？昨天的话呢，很多空军弟兄讲话都很大声很多老师带你去放空，又是空在地板上。情何以堪？今天大盘大涨呢，145点。你认为昨天放空的人，你能赚到钱吗？而你跟着我李建民老师的话呢，关键转折点，你能够做对动作的话呢，是不是能够轻松的获利？
你不要说每天一定要什么支涨停板就是低档转折你要能够勇敢的做多嘛。甚至呢高档呢，大家就去追股票的时候呢，你要懂得什么？懂得卖股票你看3285的微端，我是不是卖得很漂亮？上个礼拜你也知道呢，我们卖在什么？卖在高点全数出清，结果呢，2天2次跌停板今天大盘虽然大涨的话呢，它也什么？它也不过是小涨，而且盘中的话呢还急杀，这就是专业你看到我们的网络的节目，或者说呢，你听到我广播的节目，你永远落后我全国的会员。那不管如何，我真的希望帮助各位明天的话呢，李老师呢有一场免费的投资讲座，是晚上的7点到9点我的题目是什么？如何掌握选前行情距离选举的话呢，只有1个多月你要怎么去布局？我会在演讲会之中的话呢，告诉大家赢家操作的心法这个是你市面上的话呢绝对找不到的我倾囊相授，所以机会非常的难得另外的话呢，我也告诉各位呢，到底选前呢你的操作策略呢要怎么去掌握，那才是个重点所以我真的希望投资人的话呢，你要非常呢好好的把握呢这样一个难得的机会，因为可能你昨天呢不小心杀在低点，你看到大盘一路扶摇直上的话呢，到底要不要做多？那如果做多的话呢，你要怎么去布局呢？所以我真的希望投资人，如果你心中呢有这很多的疑惑的话呢，明天你就要把握这个相当难得的机会。所以呢，我希望投资人的话呢，你呢待会的广告时间的时候呢，你一定要什么？赶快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我们节目结束之后的话呢，你呢赶快呢预约一个报名，因为呢我们现场座位呢相当的有限。我真的希望投资人呢，你如果不想错过接下来的行情，你也不晓得呢在选举之前呢到底要不要做多，那做多的话呢，到底要布局什么标的？所以呢，一通电话呢可以解决你所有的问题。电话拨通，自然财运亨通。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